两个月前的一次野采让我发现这里似乎有很多货，今天咱们故地重游。这一次这里水位高啊，上次咱们来的时候站在那个地方往那边扔，这下只能扔到那里去了。今天咱们是临时准备，有点空啊，临时准备来搞个野采，没搞什么鸡内脏，家里冰箱里的冻肉搞了一些来，随便捡几块丢里面吧，这块不捡了，大的给它丢下去。上次咱们来的时候我们发现这里面的鱼特别多，在网上乱蹦，但是呢网放下去的时间特别短，今天准备放长一点，给它放到天黑以后，吃完晚饭咱们再来收哈，多撒一点，只能扔到那个位置了，再远扔不过去了。好，正好可以没过网，就放那，先挂这里，捞鱼。黑格虾，很小的黑格虾啊，这个虾多白，太白了，还是这么小的虾，哎，就看网了，还有螺丝，这么多螺丝，这个虾还要小。我差点都没看着它，啊，太小了，这个不能干嘛？回去吧，就回去吧。那你钓鱼了？来，快。嗯？啊？看到没？小鱼，第一条鱼。晚上把你一个人放在这里，我跟你讲，你都害怕。他飘。下午放的，好几个小时了。网搁那啊，这个灯不太亮了，没什么光。看看有没有。不在。没太大动静啊。这边是有动静的。别搞，我辛苦了半天晚上来收网，结果啥都没有哈。有，嗯，黄辣丁，点条黄辣丁，差不多大。挂网上面去了。上次嘛还弄那么多白条，我说这次放这么久，白条应该多一点。呀，挂住了。哎呀，这现在看手，看手机不好。拿手台，就这么大一个，还有一个，这个也挂住了。白条一个没干着，你看它吃的，你看这肚子。跟大猫似的是吧？放里，这网还是少了，下次多弄几个网。别跑了，养两条鱼在里面应该不会跑了吧？正好弄的也不多，就弄两条黄辣丁，还有一些小小鱼，加一些黑壳虾。咱就把这些鱼给它放在这个鳖缸里面放着吧，别的地方也没地方养，也不用过水过温了，丢里面就得了吧。啊，肚子都吃得饱饱的，这两天都不用喂食，杵着肚子，吃得老肥了。哎，还有几条特别小的鱼，都给它丢下去。我们养鱼人不能容忍缸里面没有鱼哈，这个虾鱼一丁点大。行了，别能跑，你们跑不了了吧？